就请坐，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二舍离成年，我弟子妙音，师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诸众中尊。二舍离成年，我弟子妙音，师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诸众中尊。二舍离成年，我弟子妙音，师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诸众中尊。请看《大经科注》第150页最后一行，自始至终，唯为此大事因缘。这大事因缘就是雨林众生开始误入佛之之见，就这一句话。开始是佛的事情，误入是众生的事情，你不能误入。就跟你讲，次一等的，再次一等的，不能认真，就不讲真的。一切与一切众生开明本性，同佛之见，等成正觉，这是佛的愿望。等是平等，目的是叫你成佛，目的是叫你同佛之见。行吗？行，因为你本来是佛，你自己不知道。印光大师常说，一切众生皆有佛性，皆当作佛。诸佛如来在十法界办学，他的用意何在？他的目的是什么？实在说，因为他知道一切众生本来是佛，无尽的慈悲悲悯众生迷失自性，迷失自性，所以他才做违背心德的事情。违背心德就变现出六道三途、地狱这些不善的境界，就好比做噩梦，虽然是假的，他把假的当真的，那个噩梦做得很现实，也能够惊吓人。所以佛帮助我们醒过来，做种种实现来教导我们，让我们了解事实真相，这就叫看破，劝导我们放下万语，回归自信。因为自信三种现象都没有啊，
不是物质现象，也不是精神现象，也不是自然现象，它什么都不是，但是能生万法。也就是说，这三种现象都是自性所变所生所现的，自性什么也不是。怎样才能够明心见性？放下就是。这一段大意我们就明白了，佛出现在世间为什么？是找那个根熟众生，帮助他成佛。也就是说，他成佛的机缘到了，机缘成熟了，佛是以他们为当期的其他的，其他都是附带的，附带把他们的善根福德提升。他这一生不能成就，一次一次的提升，提到成熟，你就决定成功了。但是这个地方要知道，往生净土也是成熟，不是成熟就不能往生净土。怎么知道我成熟了？我对这个法门我真心真正相信有极乐世界，真正相信有阿弥陀佛，真正相信释迦牟尼佛给我们介绍的是真的，不是假的。我真正想求生极乐世界，我念这一句佛号阿弥陀佛，我的善根就成熟了。所以我善根成熟不成熟不要去问别人，别人不知道，要问自己。换句话说，自己真正放下了，真正把这句佛号阿弥陀佛当作自己的命根，古德说当作本命圆成，事求往生，他就成熟了。二六时中不离开阿弥陀佛，念念相续，心里除阿弥陀佛之外什么也没有，也不放，把那颗心打扫得干干净净，我什么都不要了，不善的念头清除掉，善的念头也清除掉。你一定要知道，不善的念头惹来的是三恶道，善的念头招来的三善道，统统是六道轮回的事情，出不了六道轮回。明白了善跟恶全清除掉，我统统不要了，我就装一尊阿弥陀佛，我就念这一句阿弥陀佛，我的善根成熟了，我能相信这一部经
就是佛知佛见。我对这个经一点都不怀疑，我的想法看法跟经上讲的一样，佛知佛见。仗这一部经，我们切入佛之见，往生极乐世界，见到阿弥陀佛，你就大彻大悟了。像世尊菩提树下所示现的慧能大师方丈室里面所开悟的境界，我们见阿弥陀佛这个境界就是现前，我们就入这个境界了，是开明本性，同佛之见，登乘正觉，完全是真实的。下面请看第151页第五行，本经兴起因缘，亦复如是。像上面法华华严所说的，为一大事因缘出现于世，本经也是为此大事因缘出现于世，为众生开始悟入佛知之见。经中第二品，为众生开化显示真实之机，这是佛为我们开示佛之知见，而受持本心依教奉行，我们就可以直截了当悟入佛之知见，心得开明。第34中讲到心得知福，佛闻无量寿神，弥补欢喜，心得开明。心得开明就是开发佛智，明悟自信，上上根人听华严法华，他能够成佛，大彻大悟，明心见性。有一类根性的人，他听到这部经，真信真愿念佛真往生，那个功德跟那个上上根人是平等的，也是心得开明，这个不可思议。古人有一句话，我们也听得多了，也会讲，其实意思没懂。这句话为上智与下愚不一，这个不一是什么？它不会变，为上智跟下愚，上智怎么样大彻大悟，明心见性成佛了，下愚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也成佛了，那我们就知道了麻烦在哪里。麻烦就在中间，中间中国人称半吊子，上不上下不下，这种人可难度了。这种人要想当想当长的时间，要无量劫熏习成善根，
我们现在看到上山根人跟那个下狱之人，他也是求缘界善根熏成的，熏成在这一生当中没缘，家庭环境好的，遇到有好的父母教导他，好的老师指导他根性力。有些人生在贫穷家里，从小根本没有念书，做粗活，但是过去生中的善根深厚没有引发出来，遇到这个法门他真心就引发出来了。所以这个根性，成佛的根性是有两类的人，一类是上上根，一类真的是下下根。下下根对佛下下根具足两个字，就是圆满的孝敬。这两个字圆满了，下下根也是上上根，孝敬有欠缺，那就没法了，没办法了。这下下根人对佛尊敬，对佛孝顺，圆满的孝顺，圆满的尊敬，他就不怀疑，他就听话，他就真干。你看东北的刘素心，他真相信，他不怀疑，真干，就把阿弥陀佛放在心上，其他的全没有了。就这个本事，一切时一切处，就是一句阿弥陀佛。他妹妹刘素云说，没有人做出活着往生的榜样给大家看，他就说他来做样子。还有十年的寿命不要了，想什么时候走就什么时候走，走的时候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给他妹妹说，他上莲台了，他就站在阿弥陀佛身旁，并用他们事先预定的手势表示圆满，欢欢喜喜做佛去了。我们要向他学习，也自在往生。最近有同修问我一件事，说在一个念佛道场，有些人念佛的时候念的体内有气，有气流控制身体，身体不能做主，左右倾斜，像运船一样，而且不是一个人这样，若干人这样。问我是怎么回事，真正念佛人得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的护佑，这个现象是他自己心里的执着没放下，信愿有问题，信不够真，愿不够切。阿弥陀佛是无量久，他口里
是无量寿，心里是迷惑颠倒，是强烈的执着，各种执着，有的执着亲人财产，有的执着见佛见瑞相，有的执着功夫成片，有的祈求神通感应，有的特别执着念佛的形式、音调啊、数量，所以一定要听经，听经帮助你放下，帮助坚固心愿。有人说他听经20年了，他不需要再听，他懂了。其实你没懂，张家大师的标准，听懂了就是放下了，你没放下就是没懂。另外一种情况，那是业障，你的冤亲债主来障碍你，他不希望你成就，为什么？他对你还有很多恩怨没报，他在等机会。你真修行真往生，他就报不成了。所以真正修行人常常想到自己的冤亲债主，每天把自己修学功夫回向给他们，一定要发这个愿。我到西方极乐世界之后再回来的时候，一定度你们，他就不会找麻烦了。为什么？他在六道里也很苦，也很想离开六道。你有这样的心愿，到极乐世界之后再拉他一把，他很欢喜，他不会找麻烦，不会障碍你。你的心要真诚，说到要做到，可不能够欺骗众生。欺骗众生，那他来找你麻烦就大了。称赞净土，佛摄受经，这一部经其实就是佛说阿弥陀经，玄奘大师的译本。我们常念的是鸠摩罗什大师译本，因为玄奘大师是直译的。其实阿弥陀经唐译本这里头有这么一句话说：我观如是利益安乐大士因缘说成地狱。我观，我是释迦牟尼佛自称，我看到如是利益安乐极乐世界的安稳平安自在快乐，十方世界里头里面找不到，这是大士因缘。所以释迦牟尼佛看到极乐世界，为我们介绍说成地狱，就是介绍真诚是实话，地是老老实实，没有一丝毫虚伪，为我们介绍西方极乐世界。在本经大教缘起第三种也说，如来以无尽大悲惊哀三界，所以出现于世，广山
道教于真群蒙会以真摄之力，会就是会施布施给众生，真摄之力叫什么啊？什么叫真摄之力？成佛才是真实之理。我这个方法教给你，你用这个方法就能成佛，这个利益才是真实的。我把这个方法教给你，你可以做菩萨，这个不是纯粹真实，真实一定是无上菩提。八万四千法门皆是方便法，唯独这个法是真实法。看到众生机缘成熟了，所以才出此一门，横切生死，横超三界。他的果报是横生四土，这不可思议。不仅释迦牟尼佛介绍极乐世界十方的祝福，也称赞此法门究竟的利益难落，在往生正印第二十五中，以此义利故，无量无数不可思议无有等等无边世界诸佛如来皆共称赞无量寿佛所有功德。因为有这样真实的利益，所以一切诸佛如来没有一尊佛不赞叹阿弥陀佛，他们都为无量众生宣讲无量寿经，劝导大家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因此这也是诸佛如来出现在世间的大事因缘。十方诸佛如来都是阿弥陀佛的助教，可见净土法门之兴起正同于华严法华，同为一大事因缘也。同为一大事因缘，净土法门实际上超过华严更法华。为什么？华严法华到最后只归净土，而这个法门直接叫你修净土，没有拐弯抹角，用最简单的最方便最稳当的方法让凡夫当下成佛。所以这就更胜于华严法华了。华严法华转个大弯，最后转到极乐世界，这是一条直路，没有拐弯抹角，直接当中的直接。佛说这句话，他看到的如是利益安乐大事，这是阿弥陀佛极乐世界普度遍法界虚空界的众生，跟一般诸佛不一样。阿弥陀佛是叫人一生成佛，所以他跟华严法华没有两样。华严法华是一乘教，所谓一乘教是指一生成佛，讲这个理论讲这些方法。
无量寿经也是教人一生成佛，他的优点这里讲如是利益安乐，这个优点是三根普被立顿全寿，下下根人也能一生成佛，这个不可思议。所以跟华严法华同为一大事因缘，如来为大事因缘故出现于世，目的是帮助众生开佛之见、是佛之见、悟佛之见、如佛之见。所谓佛说法门，其旨趣无非帮助众生成佛，但是因为众生根系不一，根系大的修习大法现身成去成佛，根系小的不能修大法，更是方便法门教令渐修，现身能了脱生死的人虽有，但很少很少。佛以大慈大悲，在一切障自力法门之外，特别开设一个障佛力法门，皆是令人心愿念佛往生净土的法门。于是根器无论大小，借得障佛力以了生脱死，而我大事因缘也于是得以圆满了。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谢谢大家。讲经说听功德回向，遍法界虚空界，十方刹土未成法界，一切众念闻心求戒心念佛，求生净土，愿成佛道。遍法界虚空界，十方刹土未成法界，一切众念闻心求悟，戒心念佛，求生净土，愿成佛道。遍法界虚空界，十方刹土未成法界，一切众念闻心求悟，戒心念佛，求生净土，愿成佛道。全球各地一切人为自然灾害，祈求诸佛菩萨慈悲化解。全球各地一切人为战争、自然灾害、溺难众生、亡灵等众，弟子众等续世先前一切有缘众生，闻经求法菩提心，一向转念阿弥陀佛，求生净土，见佛闻法，获经慧开，真实安乐，顿脱生死，俗称真修，如佛度生。愿以此功德回向全球中国主，中国皆长老，消除众灾厄，世界永和平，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